账号 M_06.07 日前分享了一段男友偷吃的小片段。原坡男友先跟原坡说外面有警察，吸引原坡看向外面后再偷吃原坡的蛋卷。没想到被原坡一秒发现，两个人当场笑不停。跟女友开车在路上，我勃起，他误听成我已经勃起。你就你因为这样子，然后勃起，我会开心是不是？什么你勃起？你不是勃起？我说好多勃起。我勃起、啊。听成你已经勃起了。Hello。把杯子一下子。好多勃起。的确也是升起了。我怀疑你在开车的时候开车。太好了 ，Bujiu Yi Guo Pan Yu Wei Wu Wei Zhang Wei 的发音。